OK。之前也拍完了《以爱为营》嘛，《以爱为营》里最爱最爱的是谁？《以爱为营》里面我绝对算最爱的哦。其实那个谁也很爱，魏哲鸣，他也很爱。你们俩谁更爱？就我比较爱。意义的话，就地科和陆姐，我觉得都挺意义的。不管怎么样，都会在现场给大家有个很好的拍摄那种氛围。不是以爱为营，你说。比如说有的时候可能拍的时间长，大家都累，他们就会给大家点喝的点吃的，就比如说拍摄间隙的时候可能有那么一条两条 NG， 就是大家就会很开心那种，就是他们两个本来自己就会比较欢快一点嘛，然后两个人一起的之后就更加超级加倍，一加一大于二的那种。对。以爱为营里郑书意、实验、易阳、玉游给他们四个人在相亲角的受欢迎程度，就是把他放在相亲市场里面谁最受欢迎。实验这种人不需要相亲吧，我觉得有点夸张了，实验这种人怎么可能需要相亲呢，那么帅那么有钱，而且他还是个天才，他是搞科研的，就是科技的你知道吗，他是开科技公司的，搞研发的，这种就是本来头脑就好又有钱，家庭条件又好，然后又非常帅，除了有点高冷，其实面对郑书意也没有那么高冷，我觉得这种人应该是不太需要相亲的。我觉得易烊这种人比较需要相亲，就是傻了吧唧的。易烊算相亲角的香饽饽，绝对是炙手可热的。你要真这么说的话，如果实验出现在一个相亲场上，那才是比较炸裂的存在。我觉得一进来、今天谁跟我相亲？今天谁跟我相亲？那这次进组念。